聊数码新闻动态，谈行业内八卦。好的，我建哥欢迎来到这期的建哥说，我们看上周有哪些好玩的事吧。那在开始正式的内容之前呢，我先说两件事啊，一个是我的私事啊，是我一个同学啊，他家的这个广告公司啊，这个南京的银都奥美啊，他们要招人哈、啊，就是哎老缠着我嘛，要同学要帮忙嘛，就大家看看如果有合适的可以那个，其实也是跟 B 站这些自媒体相关的啊，他们也是合作过一些百大的 UP 主的啊，我也私下帮他们很多事情，你们觉得合适可以看一看，直接啊不要发给我，直接联系。这个图片里面的这个联系方式就可以了啊，就帮一下同学玩嘛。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这几天应该是不少人提到的，联想小新应该是前几年的一些笔记本它用的低温的锡啊，说是过饱了就会脱焊，什么焊点不好要重新加焊什么的啊。这个事情我没有去过多去了解，因为其实我正好我周五去了一趟联想那边啊，然后呢又被同学拉过去。周六周日都在崇礼那边滑雪泡温泉什么的，所以我这个东西没有时间去过多的去做一个了解，我觉得网上的一些说法可能有些夸张，甚至有人说什么计划性报废，这个我觉得有点，你要拿出证据啊，就说这个东西我目前大概看了看，只能说是那这个东西它确实存在这个问题，因为它用了低温锡，低温的焊锡，然后呢时间长了那确实不如以前的那种高温的焊锡它那个焊点那么稳定，确实有不少用户受到了这个影响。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如果说要比较负责处理的话，就是相关受影响的那是该延保的延保，该免费修就免费修，那别的的话我现在没有研究也不好多说，反正我等我把这个事情大概的理清楚了，我觉得再和大家去说吧。不过这里还想说的就是，你批评产品问题就批评产品问题啊，就是不要把一些什么别的问题就没有证据的问题扯进去啊。有些人就是那明明他的那个笔记本那个故障其实跟什么虚幻不虚幻一点关系没有，他也反正就往这个上面带，哎，我就觉得就有些无语吧，反正还是理智讨论吧。那回来就是说我们这边想说的事情，就是我们是不是应该好久没有去提到热点科技的啊？我也懒得说热叉科技的，因为当时他们老板邵总叫邵志敏嘛，不天天喊着要告我嘛，整我七八月黑历史嘛，也不来对吧？余声大雷点小，那我就在这直接，我也懒得给你面子，就热点科技邵志敏邵总啊，你要看我不爽啊，随时欢迎法律途径来起诉我这边。东西全部准备好了，等你等半天了，就是不要光说不干啊，对吧？网上耍嘴皮子的没意思。这个是什么？就是周末的时候，我突然看到，不是我看到，是也是粉丝发给我的，好多人艾特我让我去看，说是热点科技，他发了一个动态啊，说是一个100多万粉丝的一个博主叫牛顿顿顿，洗稿他的视频。当然我之前我根本没有听过这个牛顿顿的博主。我只是还看好多人说这个牛顿顿顿跟半佛仙人好像有什么关系，我具体也没搞清楚，你有观众可以补充说明一下。热点科技说这个牛顿顿顿洗稿了他们的一个视频啊，好像是一个最近热播的电视剧狂飙啊，里面高启生嘛因为小灵通赚钱啊，也因为小灵通最后啊把人命都搭进去了。他说呢啊，收到了网友的反馈之后，他们对比了两个视频，就两个都说这个小灵通发展的视频，我发现存在下列洗稿相关问题啊，就是这个他就直接指名道姓说就牛顿顿顿洗稿他的视频了，那这个措辞我觉得还是非常的严厉的啊。那我就看说发现存在下列洗稿相关问题，视频结构相同以及存在相似的语句或梗、然后还1234567八，他列了8条怎么怎么的啊。我们这里先不去看他具体的8条，我先去看了看热点科技的啊这个视频，因为之前热点科技给我的感觉就是视频做的就是一团垃圾，非常差劲。你要觉得我说你视频垃圾侵犯你名誉权，欢迎来告我，因为我说你视频垃圾我肯定1234567890啊都是有证据的啊，我们随时准备上法院。从我点开了这个视频啊，我首先就想吐槽，2023年了，你不仅是一个科技媒体，还是一个你也当 MCN 这种活，甚至你帮不少厂家还弄过什么类似的宣发活动，你搞个 1080p 30帧800码率的视频，服像样吗？我在这看到这个首先我就很那个，你甚至连 1080p 60都做不到啊。他这个视频就上来说嘛，
啊，什么小灵通是从浙江推广开来的，上来就提这个开始啊，因为这个东西我只要对吧，我顺便就打开了百度百科搜小灵通啊，上来就提到了1998年浙江余杭区开通了小灵通啊，然后呢这点科技接着说。啊，90年代末期，中国移动和中国电信分家，然后电信他没有通讯的这个牌照，他就开着移动在那边发大财啊，说了什么害怕兄弟过得苦，又怕兄弟开路虎啊，就他就觉得电信看着移动过得好，想去分位羹啊。这个时候，浙江余杭电信局局长徐福兴跑去日本考察，哎，去了日本，他看到一个叫 PHS 技术，决定引入了啊，就是热点科技上来就是这样介绍小灵通的。这个开始的这个起因，然后呢我就去翻了翻百度百科啊，当然百度百科说的不一定准确，但是我这个时间嘛，因为我这个是就一两个小时的准备时间，我没法去做的太细，我就只能百度百科先作为一个参考。百度百科里面徐福兴的词条这样写的，1996年徐福兴在一家杂志上面看到了日本在搞的 PHS 就是流动市化技术，他的灵感来了。第二年他就以邮电部中国专家营运团的团长身份去日本考察 PHS 项目。那当然，这个还是那句话，百度百科说的这个不一定准，但是我作为一个参考放出来给大家看一看。是的，至少这边他所说的东西就跟热点科技说的有冲突了。那根据百度百科的说法，那人家是在去日本之前就关注了这项技术，然后再去考察的，他并不是去了日本才知道这项技术的。哎，当然具体没有核实，但是感觉热点科技这个说法是不是非常的不严谨？然后我们再看牛顿顿顿。他对这段怎么说的啊？1998年是邮电分家，就是邮政部跟电信那个分开来了啊。1999年，中国电信开始重组，中国移动被独立出去了。2000年啊，移动就很赚钱，电信这边呢就想找点新业务，于是就决定去押宝这个 PHS 技术。然后再说 PHS 技术最早是1998年1月份，余杭电信局局长徐福兴在浙江余杭地区开展的。还比较严谨的说啊，狂飙里面说到的一段剧情，浙江那边开始试点了啊，原型可能就是说的徐福兴。哎，那你这样看啊，是吧？热点科技前面说的就完全跟牛顿顿顿说的就不一样呀。热点科技怎么说呢？按照他的时间线是90年代末，先是中国移动和中国电信分家了啊，中国电信看到移动他发钱了，于是啊，浙江余杭电信局局长徐福兴去日本考察，哎，他发现了有个 PHS 技术，然后呢去搞了小灵通啊，这是。热点科技说的时间线，而实际上呢，我去查了查，1999年中国移动和中国电信才分家，中国移动是在2000年才成立的，而小灵通在1998年啊就由徐福兴在浙江余杭自动开通了。那时间线这边热点科技它完全就弄错了，小灵通1998年开通的时候，电信和移动还没有分家呢，98年还没有中国移动这个公司呢，所以怎么可能会出现像热点科技所说的？啊，电信是因为害怕移动兄弟过得苦，又怕移动兄弟开路虎，所以他就搞了小灵通呢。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东西啊？对吧？我就是大概网上花2分钟搜就搜到了。因为2018年的时候，就有一篇文章叫《小灵通的风雨16年》，就讲了类似的话题啊。当然，这个2018年的这篇文章是不是纯原创的，它有没有之前更早的，那我就不知道，因为我只花2分钟时间去搜。那这篇文章里面，哎。他是怎么说的啊？移动和电信分家了，电信没有移动赚钱，所以浙江电信下属的余杭电信局局长徐福兴去日本考察，看到小灵通这个技术，顿时感觉如获至宝啊，把它搞过来了。所以我怀疑啊，就是热点科技可能看了跟这篇类似的文章，他又没有仔细去搞清楚这个时间线啊，就胡乱瞎说了。然后呢，热点科技还说，小灵通的名字它来源于这个动画叫《小灵通漫游未来》。因为我看到百度百科里面的原话就是这样子的，就写百度百科里面就写这么多，所以他视频里面就提了这么一句。但是牛顿顿顿他说的就更细一点啊，他提到因为《小灵通漫游未来》的这个作者应用电的儿子，他正好在这个小灵通生产企业 UT 斯达康工作，哎，于是，在儿子的引荐下，应用电就无偿的把《小灵通》这个名字授权给了 UT 斯达康去使用啊。其实对吧，我就开始就是提到《小灵通》。这个怎么起源的这一个开头的这一段啊，我就分析这一段，因为时间有限嘛，就能明显感觉到啊，虽然两方啊都是引用网上的各种资料啊来说的，因为两方我没有看出来两方都有
很非常切实的什么自己使用的一些经验什么东西的，也没有发现什么两方是作为当时这个小灵通出现的一些见证人什么，好像都没有发现。我推测两个人都是网上找资料啊，就是我们对吧，常说叫云评测，而且啊，甚至说两方其实都没有标注他们找资料的来源，但是还是能看一看啊，就牛顿的这边的视频啊，还是要明显的严谨认真了很多。他找资料找的也比较的丰富，能找到当时图片的尽量去找，时间线啊整个理的也比较清楚。热点科技就感觉啊，百度百科随便一搜啊，照着这个百度百科的顺序写一写啊，然后再随便扒点相关的文章啊，七拼八凑的，那找图片也明显没有人家找的那么的丰富啊，时间线呢含含糊糊的啊，自己也搞得不是特别的清楚。然后我们再看热点科技，他认为牛顿的洗稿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不写那个吗？啊，我们再来看他怎么说的。一，视频结构相同，两个视频长度虽然相差近一倍，但是视频内容结构基本雷同，递进方式相似。哎呀，我当时看到这个，我就对吧？一般来说，你说人家干嘛干嘛，第一点都是比较重要的，要把上来比较重磅的啊放在第一点，一些不怎么重要的往后面排。你这第一点写的就，看的就觉得毫无威力啊！他真的，热点科技的他这个视频的文啊，就是基本上跟百度百科的说法都是大差不差的啊。你真的上来，热点科技把小灵通出现的原因的这个时间线都搞错了。人家牛顿的视频的时长是你的两倍，东西写的更细，说法更严谨。那你非要说抄人家的结构，哇，这简直就什么逻辑啊？那你介绍这个小灵通的发展，你不按照这个逻辑结构去介绍，你还能怎么介绍呢？我看到这个，我真的是觉得这能放第一点太搞笑了吧？啊，所以说我们来看看第二点，看看第二点有什么重量，叫运用相同相似的歇后语啊，比如这个图啊，他们的视频124秒，什么文案害怕兄弟过得苦，又怕兄弟开路虎，移动兄弟好起来了，电信当然也想分一杯羹。啊，牛顿的视频什么3分28秒文啊，又怕兄弟苦，又怕兄弟开路虎，看到兄弟梦见发大财，比杀了我还难受。哎，真的，首先这里我又想说上面这个，你连移动和电信分家，啊，是在99年发生的，你连这个时间点都搞错了。看到热点科技的说法，移动跟电信啊是在98年小灵通出现之前分的家，怎么怎么的啊，是先分的家啊再去搞小灵通的。哎呀，对吧？你这个连时间点都搞错了。那人家评论的歇后语用的差不多，你居然说人家抄，这个歇后语是你原创发明的吗？那只能你用，不能人家用，哇，这什么逻辑？然后他再看第三点啊，叫都有2000年信息产业部下发的内容，且重点介绍与表达方式都是啊，是固定电话的补充和延伸。哎呀，我看到这里我又头大，真的，我们打开小灵通的百度百科，这句话是百度百科里面的，对吧？是固定电话的补充和延伸，它是它的原话呀。而且这个是当时官方的一个文件啊，这个官方文件只能你去转述啊，人家转述啊就是洗稿。哎，天哪！然后你看第四点，都采用了电视剧《旧厂间那些工人时间都赚不到钱》这个片段，也就要表达意思，小灵通的暴力可以有很多方式，牛顿却采用了相同的片段。我的天啊，大家都是蹭这个电视剧热度的。电视剧热度里面就提到了这一点，表明对吧？旧厂间10年都挣不到卖小灵通这个钱。那这个片段是你热点科技原创的吗？你也不是引用人家电视剧的片段吗？而且咱讲的难听点，电视剧授权给你用这个片段了，你直接这样用，你有没有侵犯电视剧的人家电视剧的人家的版权方版权呢？那你用了啊就可以啊，别人用就不行。你连这个电视剧的引用的版权都没有，那人家用一下你居然好意思说人家是洗你稿。哎呦我的天，这个真的我建议热点科技先能不能拿出来证据啊，他们得到了狂飙剧组的授权啊，这段视频是有版权的啊，否则是吧，我建议狂飙剧组先去起诉热点科技啊，未经授权使用了视频电视剧里的片段。然后第五点啊，第八集徐江与高启强通话时，就什么徐江吐槽那小灵通信号差的问题。哎呀我的天，跟上面一样的啊，你这个
电视剧的版权你有吗？你都不一定有吧。啊，人家跟你同样用了电视剧里面的这个片段啊，就是人家戏里面搞，啊，真的是，啊，什么逻辑。再看第六点，他们的视频3分30秒文案，啊，小灵通用成喂喂靠，打电话时候要经常是喂喂喂靠，又断线了啊。3分45秒文案，拿着小灵通站在风雨中，左手换右手就是打不通。那他的视频9分01秒文案，啊，首先这里对吧，一个细节对吧，他的视频3分钟提到这，人家视频9分钟提到这啊，你其实就表明人家的内容比他多得多了啊。他说人家9分01秒的文案喂喂喂靠，甚至还有很多人为他写了很多打油诗，比如拿着小灵通站在风雨中，左手换右手就是打不通。哎，我觉得这里的这个都是当时人们对于小灵通的一些吐槽，这是当时人们的说法，又不是你在当时，你又不是你热点科技，你邵志敏在当时小灵通出来的时候对吧，你能证明我邵志敏我当时写了这一首打油诗啊，怎么怎么的，你又没法证明。那大家都用当时人家对小灵通的看法，又说人家叫洗稿，啊，天哪，这什么玩意。然后第七点啊，他说啊，我们的视频3分56秒文案啊，但是要到了2008年，国内的运营商第三轮拆分同组电信获得了正式的移动通信牌照，他们的视频9分57文案，2008年几大运营商第三轮拆分重组后，电信获得了正式的移动通信牌照。哎，我真的看到这边又说人家这个抄袭，我真的又想笑了，对吧？你一开始的时候，电信和移动到底是哪年分家的，你都搞不清楚，啊，同样的用演的是那一段的尬剧啊。牛顿的这边还找了一张比较清楚的一个图去解释这个2008年的拆分重组。啊，这是人家政府的文件，复述了一下，也说人家是洗稿。哎，我的天哪，合着以后政府的文件只有你热点科技邵志敏可以用。再来看哈，啊，总算到第八点了，我已经看了七点了，我们看看第八点有没有什么重量吧。叫都有通信部要求小灵通2011年年底清屏退网的内容，且内容话术相似。哎呦，我的天！首先我这里得吐槽，你这说的好几点其实都是同一个东西。就类似就是说啊，我复述了政府的文件，你也把政府的文件复述了，所以你就是洗我稿，对吧？这些东西我们且不说这个逻辑行不行得通，你这几个东西是同样的一个理由，你能不能把这几个同样引用文件的放在一点里面，你还分着那么多点，搞得硬凑凑8条，那这真的是初中语文没学好吗？然后真的我再次说，对吧，这段这个文件在百度百科里面小灵通就有原话啊，2009年发文一年要清退小灵通，小灵通要退市为通信新宠 3G 上路。哇，这东西就是百度百科里的原话，你非要说他们对此的评论跟你是差不多的，非常的搞笑。而且这里我还想说点什么，热点科技的这视频他们自己在视频的半分钟的时候就说了啊，我们这些东西视频的内容主要都是来自于网络啊，万一我说的不准可以批评怎么的，你自己都说了我的内容主要来自网络，那你对吧，自己都是啊，至少有很多借鉴吧，那人家找网络的就是洗稿你，哇，这个真的是啊，网络的东西啊你用啊就是原创，那人家用了就是洗稿你，哇，这个逻辑真的是哎太可怕了。然后呢，牛顿他发了一回个回应啊，就是他放了他们内部去讨论文案的聊天记录，他可以证明你说的这些1234啊，在你的视频发之前我们就内部这样讨论的，哎，就是证明了对吧，我们的这个东西对吧，你硬要说只能说是我们的思维撞车了，你说我们洗稿你对吧，时间上就不存在。而且啊，他们用的两个视频里面的很多东西啊都是网上现成的资料，也没有哪方说是真的说当时有一些真实的第一手的使用资料，都没有，都是网上的资料进行再整理的啊。甚至说你说这个电视剧的关于小灵通的片段的截图只有你热点科技邵志敏能用，那别人用就是抄袭，真的人家狂飙剧组都没有出来维权的啊，你这对吧盗用人家的剧组截图的还跑出来维权，那真的就是你是法盲吗？然后你看啊，牛顿顿说对吧，很多观众被对方就热点科技拉黑了，支持合理的质疑但不让人说话有点不够光明了。哎，我觉得这样说很有道理啊，虽然我觉得就是一个博主去拉黑人家这是他的权利，
我就看你不爽，我把你拉黑了，你也不好去说他什么。虽然很多人觉得，对吧，博主你怎么拉黑人呢？那我觉得我看你不爽，我拉黑你没有问题。但是这个东西毕竟是你热点科技挑起来的，你把人挑起来了，人家来，对吧？对吧？你挑起了这个战火，人家要跟你 battle， 哎，你把人都拉黑了，不让人跟你 battle， 那这个就有点没意思了。你是主动方，你这你拉黑人家不好啊。你要说你是被动的，对吧？你要说牛顿顿顿被热点科技挑起来了，然后牛顿顿顿拉黑了很多人，这我倒能理解，因为人家也不想惹那么多事，你非要主动来挑衅我，那我把你拉黑了没问题啊。但你热点科技主动挑人家，然后呢，人家过来了，你又把人家拉黑，那这个是不是，对吧？这个拉黑就有点不太地道了。你看热点科技怎么回应呢？对吧？那人家把你八点啊全部详细的做了回应啊，还点你一下，你挑起来事端，你拉黑啊，太没意思了。热点科技刷视频怎么回应呢？还是看看你的视频观众私信留言给了我们的，我们才发现这条视频的。之前在你视频底下质疑你西稿问题的留言有很多都消失了，你怎么解释？哇，这个回应真的是牛头不对马嘴啊。那人家回应的东西，那是你对他的质疑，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对吧？那人家回复你的质疑，那你有什么新的证据能拿出来证明人家洗稿了？你应该放这个东西。那至于人家真的有没有拉黑怎么怎么的，那跟洗稿这东西对不上啊。这里我就真的特别费解，就是热点科技他们的逻辑，哎，真的是小学生都没毕业吗？你现在的问题，对吧，是要拿出充实的证据证明牛顿顿顿洗稿了。那这里热点科技什么逻辑啊？对吧，我拿不出来更多的证据来证明你牛顿顿顿洗稿了，但是你的评论被删过啊，所以说你就有洗稿的嫌疑。哇，这个把删评论跟洗稿这完全两码事啊。就算人家把评论全删了，什么质疑的全拉黑了，那跟人家洗没洗稿也屁关系没有啊，你要拿出证据证明洗稿呀。哇，真的是我看到这边我都觉得，我都替热点科技的邵志明我都觉得丢人。真的是你这公司，真的热点科技的公司你得垃圾成什么地步啊，对吧？你都是网上都七拼八凑的，而且主要以，对吧，百度百科为主去弄啊，你抄这么多东西都能把这个电信跟移动分家的时间点给它抄错了，就是基本上我觉得很肤浅的把百度百科的东西，对吧，大部分照搬的去念，你都不肯去多发掘一下里面的一些细节性的东西，然后这样一篇视频的文案居然还有脸说人家对你洗稿啊，真的我这里也是，对吧，幸好啊热点科技没说什么啊，我已经把你什么洗稿的证据已经给公证了啊，因为一般来说呢，礼拜日的话公证处他是不上班的啊。当时热点科技邵总说这句话的时候，把我反正是笑死了。他呢也这次也没看到说什么要找牛顿顿顿的七八页黑历史挂在网上，因为这件事情是什么，老观众肯定知道，新观众不知道。这件事的背景我就简单一说，就是当时热点科技帮西部数据做他们一个，反正我觉得非常智商点的盘，叫 AA1500 做推广。他找了几个主打擦边球，不是特别懂技术的女博主去搞这个东西啊。当时呢我做了一个这个视频，然后呢他们的老板叫邵志敏啊，就特别的生气，他就说啊，要整理我七八页黑历史挂在网上作为对我的报复，然后还要什么把我告我什么什么各种各样的。然后呢具体的视频这个录音就在这个视频的片段的前面，就是我当时我很难相象，那这是一个国内还有点名气的帮不少厂家啊做公关推广的一个公司的老板他能说出来的话，这妥妥黑社会一样的。反正我等到现在2023年了，也没有看到那所谓七八页的黑历史挂在网上，也没看到邵志明来起诉我，反而是当时有媒体朋友，甚至之前闹过很僵的，对吧，就是处得很僵的那些媒体还跑过来跟我说，热点科技的人跑出来跑去要说是问有没有什么我的黑历史，他没理他们啊，不想掺和这些事。真的，那就最搞笑的是后来长江存储也不知道为什么一堆的市场推广交给热点科技邵志明去做，那个他们的 Type 7000 热点科技帮忙弄的发布会的一些东西，还有一些什么所谓的评测，真的是业余到固态硬盘的温度都不会测，他居然把一个固态硬盘裸盘上的温度跟
贴了一个金属散热片，金属散热片表面的那个温度去比，哇，这能比吗？你这东西，一个是 PCB 的温度，一个是金属片的温度，你拿这两个温度比降多少度，这初中物理都没有学过吧？然后他甚至他那个视频里面还有些地方涉嫌造假，他自己本身之前帮西部数据做推广，找了很多媒体做西数的推广，他拿西数几年前给他的媒体牌，因为他自己把序列号都露出来了，他说这是我在京东上刚买的，自己花钱买的盘，怎么，我也不知道他这样说有什么意义，他可能要体现对吧？我这盘是自己买的啊，所以说对吧？我很客观现实，我也不知道他这样做有什么意义。反正，但是我觉得这东西你把厂家给你的媒体盘说成自己花钱买的，那不就是造假吗？所以这个事情我真看的，真的这么多事情看起来，以前各种西数的各种乱七八糟事，长江存储的各种乱七八糟事，包括这一次非要说牛顿顿洗稿的，真的本来你自己的文章七拼八凑的，你搞出来一篇这个东西，你蹭到热度了，蹭到狂飙的热度了，播放量挺高的就可以了，你要不跳出来我都不知道，对吧？你这个视频的文案写的有多垃圾，你这么垃圾的一个文案，你居然好意思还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说人家洗稿。真的，如果说你写文章的时候你也像这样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去精确到秒去抠一些细节，我觉得你也不至于说是你把小灵通出现的这个时间线都把它写错了吧。更搞笑的是，就人家牛顿顿啊，还真的挺有时间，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条条条回应你的东西，你就来一句你删过评论，真的是，就说如果这个事情是热点科技的邵总邵志敏他自己亲自弄的啊，那这点我也就说，那我也能理解，就是人家邵总就这点水平嘛，虽然说话感觉对吧，跟那个徐江大哥似的啊，非常狠，刮你七八页黑历史，对吧？怎么的啊，能理解，但是你这办出来的事情有一件靠谱吗？你让他把热点科技的公司解散，我估计这不可能的。如果说是邵志敏邵总底下人搞的这东西，哎，真的是啊，虽然我跟你邵总不对付，但是我觉得为了你这公司长远发展，你还是赶紧把对吧写文案的那人，包括给你发动态的这人，赶紧开除了吧。真的是人这么菜，真的是人菜瘾大，你水平烂没关系，你还要到处主动去张扬，你看我水平多垃圾，真的是生怕别人不知道你自己的水平烂，哎，真的是，你说这种人留在公司里面有啥用呢？不过说了这么多，最后我还想说一下，虽然说目前就是网上文章啊一大抄嘛，对吧？你谁写点东西都会去借鉴点东西。你包括人家大学生写论文也是的，但是啊，我觉得该标明出处的还是要标明出处，你东西弄完了最后把你的借鉴的文章的来源放一放啊，这样我觉得不管是对自己对观众还是对这个来源的原作者都是一个尊重吧。如果能够点个小赞和点赞，用就直接从本年动分量，如果了解更多电脑资讯，跟我们微信公号长万课资料，可以如果想购买电脑号可以来我们淘宁的长万国的数码或者淘宁的长万课，希望各位，我们下次见，拜拜。